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大乘无量寿经解》第383面第五行啊，第五行。又往生论为极乐三重庄严，如一法句。一法句者为清净句，清净句者为真实智慧，无为法身故。下面有谭鸾法师的注解啊，谭鸾大师注曰：此三句辗转相入，一何意明之为法，以清净故。以何意名为清净？以真实智慧无为法身故。真实智慧者，实相智慧也，实相无相故，真知无知也。我们先看到此地啊。念老，诸大经，在《往生论》里的引用这一句，引用的非常之多。啊，我们在前面看到，后面还会看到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这个几句非常重要。啊，一法句，先说法。依何意明之为法？就是法是什么意思？啊，法代表的什么？以清净故。法就是清净，那清净是什么意思呢？啊，我们一句一句啊，这样看下去，啊，以何意名为清净？以真实智慧呀。无为法身，为什么说这两句是清净？真实智慧是实相智慧，也就是说，你真正见到宇宙万法的真相。啊，真相是什么呢？真相是无相。世尊在《大乘经教》里头常说：“当体即空，了不可得。”这是真相。谁知道呢？放下妄想分别执着的人，他知道，他就见到了。
因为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这个相，我们现在有几分明白了？这个相里面包括三种现象。我们从最初最明显的地方来说，物质现象，再深一层，精神现象。啊，再深一层呢，自然现象。这三种现象都是虚妄。佛这么说法的，没有想到今天科学家也是这个说法。现在人相信科学，科学家告诉我们，所有现象都是波动的现象。啊，所以科学家提出整个宇宙是波动。啊，就像弹琴，弦弦的振动。啊，音从这个地方发出来。那音也不是真的。色声香味触法全是假的。啊，受想行识也是假的。啊，全是震动产生的幻想。凡夫不明了实际的真相，误以为是真，以假当真，在幻象里面生起烦恼。啊，这个烦恼是什么？想控制它，想占有它，或者是想消灭它，啊，或者是想啊永续据为己有，产生这么多的妄想。啊，这些妄想，在佛经里面讲就是造业。啊，你妄想越多，你造的业就越多。你控制占有的念头越重，你造的业也越重。这是为什么诸佛菩萨了，统统放下。道理在此地。诸佛菩萨他证得了真实智慧，证得了无为法身。那真实智慧是什么呢？啊，我们在这里看，实相无相，真知无知，我们这才明了啊，实相智慧离一切相。连智慧也不执着，不但不执着，也没分别。般若经上说的，般若无知，真实智慧是无知。
啊，证得了无知，无知是叫根本知，它起作用的是无所不知。实相无相，无所不相，就是它能现一切相，变法界、虚空界，所有一切现象都是它现的。啊，它为什么能现？因为它无相，有相就不能现了。我们今天不能现，原因是我们执着有相。啊，这个执着把我们自信的智慧的能通通迷失了。啊，不是真的失掉，是你迷了，迷了它不起作用，有等于没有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如果我们能放下妄想分别执着，实相智慧就现前了。实相智慧现前，就是中国大乘里面常说的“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”。啊，见性成佛，那恭喜你，你成佛了。啊，你本来是佛，现在又成佛了。啊，往生论上啊，这一句话就显得非常重要了。这是大乘佛法的精髓呀！啊，无为法身是法性身。弥陀净土是法性土，这就不可思议了。它是真的，它不是假的，法性是真的。啊，法性身真身，所以你得到之后，它不起变化。啊，也就是说，他没有生老病死，每一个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，即使是带了无逆十恶的罪业，啊，无逆十恶是要堕阿鼻地狱的。啊，也就是无间地狱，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莲花化身，通通是法性身，这个不可思议啊！我们在旁边看到，也许是这个人太幸运了，你看。本来他要堕无间地狱的，现在他到极乐世界去成佛去了。我们看了有疑惑，啊，照他现行的这一生行业来看，他是应当堕地狱。他为什么往生去做佛去了？我们只看到他这一生这一世，没有看到过去。啊，佛告诉我们，过去无量劫中啊，这个人生生世世是个修行人。只是在这一生当中遇到了恶缘，
做错了很多事，啊，造成极重的罪业，但是他的善根福德无比的深厚，一接触佛法他就明了了，他能信，他真发愿，真念佛，一日一夜的功夫，他就能往生到极乐世界去做佛。一句佛号消80亿劫生死重罪，他一日一夜把他无量劫的那些罪业都消尽了。我们能不能接受？一般人不能，不可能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啊，这个里头，我们不知道什么叫善根福德，因为我们自己没有善根，没有福德，也不晓得别人。真有善根的人，像经上所说的，一念相应，一念佛，才能消80亿劫生死重罪。我们今天口念弥陀，心散乱，消不了罪业了。啊，自己冷静去想想。其实冷静不下来，我很想冷静下来，冷静不下来，妄念太多了，自己控制不了。你怎么能了解大乘佛？啊，尤其是大乘佛法里头的奥义，啊，我们自己不了解，也不相信别人，甚至于连经教、连佛菩萨都打了很多问号。这样的心态，不但不能消业，他在那里增长罪业。啊，那这么说，佛菩萨不是害了我们吗？没错，佛菩萨有时是要害你一下。但是不要紧，真正明白之后，你会念佛了，这种罪业很快就消掉。这都是诸法实相啊，事实真相啊。啊，这两句话我们要记住：实相无相，真知无知。这两句话很不好懂。啊，无知是自性本具的般若智慧。清净，要有知就不清净了，有相就不清净了，无相才真清净，无知才真清真清净。啊，无相起作用，能现一切相，
慧能大师所说的，何其自性能生万法，这现象啊，贤首过师在《华严观》上告诉我们，畜生无尽，那就是无不相。自性清净圆明体，没有相，也没有智。他能现一切相，他能起一切智。为什么？这是自性本具的智慧的能。啊，无为法身，法性身也。法性即灭故啊，法身无相也。法性在哪里？遍法界虚空界，无处不在。无时不在，啊，它是一切法的本体，一切法是它所生所现，它是能生能现，我们见不到它。啊，为什么见不到？我们讲的很多了。我们这个身体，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，这五根，五根能接触到的，能感觉到的是物质现象，那法性不是物质，所以这五种接触不到，它确确实实在，根本就没有离开五根，五根不知道它在哪里，对它没有感触，甚至于这个话说都是真话，不是假的。五根也是法性变现出来的，啊，也是他所生、所现、所变的。他是能生、能现、能变，这五根接触不到的。啊，第六意识，这是精神现象。发心不是精神现象，所以第六识、第七识也圆不到。它也不是自然现象，连阿赖耶都不起作用。啊，阿赖耶的见分、相分都圆不到，但是阿赖耶的四相，见分、相分、自证分、证自分、证自证分呢，都是自性啊，法性。所生所现，怎么知道它存在呢？佛说，唯证方知。你证得了，你就知道了。啊，哪些人证得呢？法身菩萨全证得了，这能假得了吗？
也就是说，明心见性的人全知道，他见性了。啊，没有明心见性的人怎么讲？讲不出来。无法形容，所以佛说了一句话叫不可思议，不能去想它，想不到，不能去说它，说不出。可是佛告诉我们，只要你能够放下妄想分别执着，你就见到。妄想分别执着就是障碍，把自信挡住了。我们完全不能体会，不能明了。妄想分别执着就是烦恼障跟所知障。执着里头烦恼障重，所知障少。分别里面分别是尘沙烦恼，所知障重，烦恼障少。根本无明，就起心动念，这里面烦恼跟所知障都很薄，但是它是根本障碍。为什么呢？烦恼障跟所知障都从它那里延伸出来的，它是所知障跟烦恼障的根。我们把它搞清楚，搞明白了。上上乘人用功夫，就从根上断。根上一断了，枝叶全部起作用了，自然断掉了。快呀！就是一切境界里头，你能不起心不动念？你看得清楚，看得明白，听得清楚，听得明白，那是智慧。看了听了，如如不动，没有起心动念，这是化身菩萨的境界，在哪里？就在我们眼前。我们见色闻声会激动啊，控制不住啊。这叫凡夫，自己完全做不了主。见性的人，正得法身的人，如如不动。为什么呢？自性本定。他守住自性本定，不起心不动念的。
这叫真实智慧，这叫真实知己，这叫真实利益。啊，下面接着说，无相，故能无不相。是故相好庄严即法身也。法身在哪里？遍法界虚空界。法就是身，能生万法，法就是身。出生无尽，出生的就是身。啊，而不是指我这个身是身的，我这个身当然也在里头，没在外。啊，能生万法，我这个身是万法之一。出生无尽，我这个身是出生之一。跟所有一切万法平等平等，没有差异呀。啊，所以显得有差异。都是妄想分别执着造成的，妄想分别执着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自性里头没有啊！啊，那是阿赖耶那一边的事情啊，阿赖耶是虚妄的，所以法相中的修行，舍实把阿赖耶舍掉。舍实就是真啊，妄的丢掉了，真的就现前了，真的本来有啊，不生不灭。马明菩萨起心论里面讲的就很清楚啊，本觉本有，不觉本无，本觉就是真如，本觉就是实相，本觉就是法性真有啊，不觉的是阿赖耶。啊，法相中里面所说的94种无为啊，有为法，94种有为法，啊，都是属于阿赖耶。啊，六个无为法跟自性相应，跟真如相应。啊，这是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我们得搞清楚啊。搞清楚之后啊，我们要修真的，不要假的，把假的去掉，真的就现前。啊，真是本有，真是不生不灭。啊，假是个幻想。设法界里面的众生完全迷了，四圣觉悟，知道这个事情了。但是假的还没有把它舍尽，六道凡夫根本不知道这是假的，以假为真，所以这六道里头就苦不堪言
啊，这几天大家看到了日本大地震，死了的人不少啊。这些人有没有死呢？没死，死了，他身体死了，实际上他并没有死。这是事实真相啊！啊，他要是迷而不觉呢，他马上很快他又去找个身体了。啊，换个身体而已啊！心地清净善良的，越换越好。你看，人生可以换成天身啊，欲界天、色界天、无色界天啊，念佛的人念念想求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他就莲花化身了。他到极乐世界去了，世间人不知道啊！啊，不但人没有死，所有众生都没有生死，啊，只是在那换身体，这就是《还原观》上所说的“畜生无尽”。啊，畜生无尽的现象从来没有消失过，就在现前。啊，《楞严经》上所说的，到处畜生，随处灭尽，这是诸法实相。啊，真正不可思议！啊，所以同学们，无论在家出家，你要是稍稍契入佛境界，你就明了了，世间第一等的好事。自利利他，是哪一桩事？教学。教导大众学习经典，学习圣贤教诲，天下第一等乐事啊！啊，出家人，寒山大师，偶益大师。除了弘扬佛教经典之外，他还弘扬道教，弘扬儒教。啊，只要是真正对人类、对社会有利益的这些教诲，他们都学，他们都教。啊，办短期活动，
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也常办啊，三天五天的这种短期活动。你看《阿含经》里面许多经典分量都不长啊，两三百个字，这一部经典短期活动里头所讲的讲义啊，大单元的活动，像无量寿经是大单元，啊，我们今天这个大经结研义是个大单元，净宗的大单元。我们预想的是1200个小时。啊，那么中等的两三百个小时的这样的课程啊，佛法里面这个课程跟释法不一样，释法是同时派很多课程，佛法不是的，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啊，这个课程没学完不能夹杂第二个课程。圣贤之道通通都是这个样子的啊！你看儒家所讲的教之道贵以专啊，专一 啊佛法里面一门深入，常识熏修，这个有成就，能帮助人得定，能帮助人开悟啊，那个功德就第一大了啊。所以像最近这些年来，我们看到许多啊，海外还这个国内啊，有很多啊这些讲座啊，那么这些都是属于短期的，是属于宣传的，目的是让大家认识传统文化，认识圣贤教育啊，过去我在国内探亲访友啊，遇到一些新闻界的朋友访问时间也很长，好像有7-8个小时啊，分作好几天，一天2个小时，啊，大概是4-5天的样子。啊，这个光碟已经流通了，和谐拯救危机。以后在香港也做了一次，啊，最近我们在吉隆坡做了一次。啊，跟马哈蒂长老谈的这桩事情，啊，马哈蒂长老建议把名字改一改，而改什么？怎么改法？我们是和谐拯救危机。啊，马哈蒂的意思是教育拯救危机，很好，这个改得好，因为什么呢？今天社会危机确实，我们教育出了问题啊，但是教育上还得要加两个字，清楚一点，圣贤教育啊，所以我们就用了这个题目，圣贤教育
真就为心。名称很重要。夫子所谓的“名不正则言不顺”，言不顺事就不成。所以正名很重要啊，名正言顺呐。啊，圣贤教育拯救危机，可以对全世界。啊，即使今天我们所看到一些自然灾害，啊，这几天火山爆发，八级以上的地震带来的海啸。好像在全世界各地都像要爆发的样子。啊，有很多同学这心里慌张。来问我，我说不要慌张。你一慌张你心就乱了。你就免不了这个灾难。纵然是灾难现前就在我面前也不慌张。你心要能定得下来，要沉得住气。只要心定了，你就有智慧。啊，首先你能够拯救自己。你这个定力，你的智慧就能帮助化解灾难。佛在经上告诉我们，一切法从心想生。这一句话被现代的量子学家证明了。物质现象的基础是意念。啊，也就是说我们的念头，我们的思想，我们的念头，思想纯正，这个地球坚牢啊，不会出问题啊。我们的知见不正，起心动念都是邪恶，这个大地就松散了，就不坚固了。啊，问题就出来了。这个说法现在只有部分科学家他们同意，还有一半以上啊还不能接受。啊，可是两三千年前释迦牟尼佛讲的就是这个说法。这是如来亲证的境界。啊，佛告诉我们，勤修戒定慧，熄灭贪嗔痴。简简单单两句，如果我们听懂了，啊，真相信了，依教奉行，我们得的好处就太多了。第一个，对自己来讲，身心健康。为什么？我念头好啊。
没有恶念呢？啊，没有恶念呢，你的细胞就不会染上病毒。纵然染上病毒，它很快就自然恢复正常，你身心健康。你所居住这个地方山河大地，那是中国人所讲的“富人居富地”。啊，你身心健康，心地清净、慈悲善良，你是个有福报的人呐。啊，佛家讲啊，有善根有福德了。啊，善根福德的人住在这个地方，这地方就有福。你说境随心转吗？这个地方就是福地，所以你找福地到哪里找？那个地方有福的人，有智慧有福的人住在那个地方，那个地就是福地，那个地就少灾少难。经典里面这些教训，什么时候人才能相信？啊，古人相信，现在骂古人说他迷信。啊，现在人不迷信，不迷信灾难就现前，迷信的人没有灾难。啊，古人真的迷信吗？不会。古人懂得佛讲的道理。古人依照佛法修行正果的人，啊，开智慧的人有多少？他证明了什么？证明了佛在经典讲的句句话是真的，是正确的。所以他相信啊，啊，一般平民看到这些有智慧有福报的人相信，当然他也相信了。啊，我们今天相信科学，科学还有许许多多没发现的，并不是圆满的智慧呀，它是知识。科学达到究竟圆满了，会跟佛经上讲的完全一致，完全相同。啊，今天量子学家所发表的研究报告，我们看了。啊，他对于物质现象、精神现象的研究，跟大乘经典已经相吻合了。啊，证实了佛在经典里面所说的，用意识，啊，意识的功能非常之大。啊，就是用思想去研究佛书，对外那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宏观宇宙。你能了解广大的宇宙啊，啊，现在的天文物理学家啊，太空物理，那反过来呢？微观世界，研究量子力学，研究原子、电子、粒子，啊，现在讲到光子，
佛说，讲到微观境界的时候，意识能够圆到阿赖耶，阿赖耶的三细相，业相是能量，转向就是信息，精神现象，其次的就是物质现象。现在量子力学家把这三样东西解释的是越来越像佛经。但是第六意识圆不到自信，就是佛说的，他能圆到阿赖耶，圆不到自信。为什么？他是妄心，妄只能够圆到妄的边际，圆不到真。真是自信，不生不灭，他圆不到。能生万法，他圆不到。怎样才能圆到呢？放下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他就圆到。所以这些尖端的科学家，他们如果要是学习大乘佛法，放下起心动念，他就成佛了，他的问题就解决了。阿赖耶从哪里来的，不就明白了吗？彻底明白了，究竟明白了，诸法实相。发心即灭了，在净土里面称它做常寂光。它没有相。就是三种现象都没有，所以科学达不到。科学必须有对象。他没有办法研究到无相的，无相故能无不相。相好庄严即法身，这个意思太广太广。事出世间，一真庄严，无不是法身呐！无知故能无不知。知是所知障。把所知障放下。自心般若现前，无所不知啊！是故一切种子这个里头有三层意思。第一个是一切智。一切智。智法总相，阿罗汉、辟支佛都知道。总相是什么？总相是空，万法皆空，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。所以。大般若经的总结
啊，这是我早年读这一部书，我总结了12个字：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。这是知空啊！啊，这叫一切知啊！啊，阿罗汉知道。但是这一切假象到底是怎么来的？不知道。啊，这一桩事情菩萨知道，这种智慧叫道中智，道是道理，什么道理？中是种种，这种种法。啊，山河大地，树木花草，啊，这些六道众生，究竟是什么道理发生的？啊，这个智慧叫道中智。所以，一切智是指总相，道中智是指别相。一切法差别现象，这个阿罗汉不知道。所以阿罗汉有这个烦恼障断了，所知障没断。啊，菩萨了，学84000法门，无量法门，这道中智才搞清楚、搞明白。搞清楚、搞明白的放下，别执着，执着就成了障碍。嗯，不要执着，不要分别，他就证得究竟圆满的智慧，就这两个融在一起了，叫一切中智。这一切种子是佛所证得的，道种子是菩萨的智慧，一切智是声闻缘觉的智慧，凡夫没有啊。啊，所以你有一切智，你就超越六道轮回了，不再干傻事了。啊，有一切种子就超越了十法界了。啊，是故一切种子就真实智慧，如来所证得的自性本具的般若智慧，不用学的。啊，谭鸾大师曰：“相好庄严即法身，是化龙点睛之笔。”法身在哪里？变法界虚空界，万事万法就是法身的。谁的发生？自己的发生啊！啊，所以变法界、虚空界跟自己是一体。你什么时候认识了？什么时候肯定了？恭喜你，你是法身菩萨了，你得了清净心。你得到真智慧，啊，为什么呢？你知道变法界、虚空界是自心变现出来的。华严经上讲，唯心所现的是你自己的心呐，所现的。
就是慧能大师讲的，何其自性能生万法。啊，能大师所讲的自性，就是贤首过世所说的自性清净圆明体，能生万法。啊，万法是自性所生的，自性是自己，自性所现的万法怎么不是自己的？这个东西就像人做梦一样。啊，我们都有做梦的经验。梦从哪里来的？科学家告诉我们，在我们内心深处，潜意识变现出来的。在大乘佛法里面讲的是阿赖耶里面乐谢的种子啊，睡眠的时候我们无法控制它起现行，啊，不管哪一种说法，总而言之，都是你自己变现的。梦不是从外头来的，都自己变现的。梦中境界不完全是自己吗？啊，梦中有自己，也梦到许多人，那许多人还不是自己自行变现的吗？全心变成梦境。全境就是一个做梦的心，心境一如啊，心境不二啊。是啊，梦中如果真的觉悟到了，哎呀，我在做梦，通通都是我自己变现的。啊，离开了自己的心，做梦那个心，就没有梦境可得。我们现前是在做梦啊，现前设法界六道全是我们自己心变现啊，可是变现呢，就像做梦一样，只认识这个身是自己，其他都不是我自己，这就错了啊。觉悟的人，明白的人知道这是我自己，其他通通都是我自己。你证得一法身。变法界、虚空界是一法身的，事出事件都在里头，没有例外的。出世间是诸佛如来的报土，啊，华藏极乐。密宗里面讲的密言，啊，密的境界就是设法界，叫一真庄严，通通是一法身的。宗经录曰。这是永明延寿大师的作品，传说里面说他老人家阿弥陀佛再来，
诵经录，是大藏经的群书之要，大藏经的群书之要。啊，这个大藏经从哪里看起啊？看他老人家诵经录，就把整个大藏经都看完了。啊，大藏里头的精华，啊，每一部经论的精华，不容易啊！啊，祖师都是连名后人。用这种方法帮助我们深入经藏，这里一言转凡成圣，这个意义没有固定，很多贵在能真信，真正能理解依教奉行，你就转凡成圣了。这其中最方便的、最简单的、最稳当的啊，最快速的就是南无阿弥陀佛。你没有法子想象，你真信就这一句，确实能转凡成圣。那教下所讲的也是一句话，放下妄想分别执着，你就转凡成圣了。啊，或者你没有这么大的善根福德因缘，你有小善根啊，告诉你，放下世出世间一切法，不再执着了，就放下执着，你就成阿罗汉了，也是转凡成圣，小圣啊，与世出世间一切法不再执着，放下了，阿罗汉；与世出世间一切法不再分别了，你就成菩萨了；与世出世间一切法不起心不动念了，你就成佛了。你看多简单啊！你要问释迦牟尼佛怎么开悟的？六祖慧能大师为是怎么见性的？没有别的，就是当下放下起心动念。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不起心不动念，就转凡成圣。这个圣是大圣，是佛。成佛了。慧能大师放下的境界，跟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放心经放下的境界是一，不是二，同样境界。
释迦牟尼佛示现，应以佛身而得度之，即现佛身而为说法。慧能大师在中国，应以比丘身得度，即现比丘身而为说法。同一个境界，因为众生根性不相同啊，他现身不一样。现身不是随自己的意思，是随众生心因所质量。如果自己有意思，他是凡夫，他不是圣人。这个不能不懂。为什么呢？自己有意思，一定有我相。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四相具足，这六道凡夫啊，这哪是圣人呢？我们在《金刚经》上看到，小乘出国须陀洹已经把四相放下了。不再执着这四相了。大乘菩萨不但四相没有，四见都没有，就是念头都没有。金刚经后半部，无我见，无人见，无众生见，无寿者见，那是菩萨。破四相的是小乘，破四见的是大乘。四相没破的六道凡夫，这些重要的开示我们常常要记在心里，时时刻刻拿来关照自己。我自己是什么境界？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不必去请教别人。这个很重要啊！用这个来勉励自己，提升自己境界。学佛真正的功夫就在放下。你知道的再多，放不下没用处。知是看破。为什么放不下？没看破。看破之后你就放下。放下又帮助你更深一个层次的看破。那么这个看破又提升了你更深的放下，更广的放下。其实佛法从初发心到如来地，就是看破帮助放下，放下帮助看破，这两个方法相辅相成，没有别的。这是60年前张家大师告诉我的。
啊，所以智离一眼，看破放下，转凡成圣了。这四个字，你是不是真懂得？真懂得，你就成就了。慧能大师懂得，在五祖和尚方丈时，半夜三更了，五祖给他讲《金刚经》大意，讲到应无所住而生其心。慧能大师就彻底放下了，把妄想分别执着通放下了，这大乘教讲顿舍顿悟顿修顿证啊，在那一刹那他就转凡成佛了。那真的成佛不是假成佛了。啊，从什么地方知道？五祖在半夜叫他赶快离开，找一个地方去躲避。啊，免得别人伤害你，这是什么？嫉妒障碍。啊，一个不认识字的人，一次讲堂没去过，一次禅堂也没去过，五祖居然把衣钵传给他，他是第六代祖，什么人肯负他？我们能够想象得到多少人埋怨五祖，大概是五祖不认识人，怎么搞这么一个人传给他？啊，要把衣钵夺回来，啊，甚至于把慧能害死，你这是干得出来的啊！啊，所以五祖叫他赶快逃命啊，藏起来。啊，他在逃避路途当中遇到无尽藏比丘尼，无尽藏比丘尼一生受持大乘经教啊，每一天读诵啊，念经啊，六祖在旁边听，等他念完之后，他就把意思讲解给他听。大半年半经，那已经很长啊，大藏经里的有两个翻译本，一个是40卷，一个是36卷，分量都很大啊，讲解给
无尽藏比丘尼听，他听的时候非常惊讶，他讲的太好了，没有学过啊，这叫什么？一悟啊，一切都悟了。啊，他虽然不认识字，你应该得听他讲给你听。啊，无论哪一部经论，他都给你讲的头头是道，把你讲开悟了。是，这比丘尼好奇啊。端着经本向他请教，他说我不认识字，他就非常惊讶，你不认识字你怎么会懂，你怎么能讲得出来，这个与认不认识字不相干，没关系，啊，所以我们就知道一切法从心想生，你能够回归到心想，你不就一切法全通了吗？那是什么？这个经上讲的真实智慧，真实智慧无知啊。其用的时候无所不知，起作用的时候无所不知，啊，一听就明白了，一看就明白了，六根一接触完全明白了，啊，我们凡夫六根接触六尘生烦恼，慧能大师六根接触六尘生智慧，不生烦恼啊！啊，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。啊，他下面说：“今此一点，大地无寸土。”是多为净土偏着于四相，然未知极乐世界不可思议，所行四相即是法身，如善导大师所说，直方立相即是二真。这个话说的一点都不错，世间确确实实有很多人对净土不了解，误会认为它是很浅显的，大乘佛法立一切相即一切法，净土着相，你看持名念佛，执持名号，执就是执着，持就是保持。啊，为什么？如果叫你立一切相即一切法，没错啊，你能不能离？离不了。你办不到啊！办不到，佛有巧妙的方法，就叫你着相。用着相的方法，你去念这个佛号，念久了，自自然然相就放下了。这法子太妙了。为什么念到一心不乱不就放下了？啊，从有相到无相，
他用的是这个办法，从有念到无念，对，念而无念，无念而念，这个方法下下根人都能做到，方法太巧妙了。啊，一句佛号，把执着、分别、妄想通通念掉了，最后就剩这一句阿弥陀佛了。这一句阿弥陀佛马上就通了。这一句阿弥陀佛没有。叫你不要着相，叫你放下妄想分别执着，几个人能做到？10,000人里头找不到一个。100,000人里头也找不到一个。这真的不是假的。可是叫你智持名号啊，发菩提心一向专念，人人都能做得到。所以善道大师讲，万修万人取啊，一个都不漏啊。啊，这才真正体会到经中的殊胜。净宗有办法让下下根人在一生当中成就上上智，啊，三根普被立顿全是我，所以诸佛度众生，让众生在一生当中圆满成佛，这第一个方法无比的殊胜。啊，因为极乐世界所显的四相，法性身、法性土、就是法身。啊，无知是清净心的，是真心的，什么都没有啊。起作用的时候照见，什么都不缺，起作用像一面镜子一样照见。无所不知啊，是无知故能无所不知。啊，是下面善导大师所说的直方立相，直定方向，西方让你什么？你心有所依靠啊！啊，我得向哪个方向？告诉你这个方向。啊，西方立相有极乐世界，有阿弥陀佛，真有，不是假的。啊，即事而证，事实发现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岂不就是明心见性？
所以借作阿惟越智菩萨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密宗所主当向即道，即思而真，于此同之。当是当下，是当前，相是现象，道是什么？道就是自性，道就是法身。这是什么人境界？法身菩萨的境界。真正明心见性人的境界，下面举个比喻，这个比喻是华严经上的，又如文殊令善财童子采药，善童子，就善财童子，持一茎草来，在外面拔了一个小草回来，并曰：“遍观大地，无不是药者。”文殊菩萨就采药。遍观大地，哪个不是药？真的，全都是。若能如是会取，会是你体会，取是欺辱，则禅迷净土。即三即业，一二三，三二一。释迦牟尼佛在《大集经》里面告诉我们，念佛法门即是宗门里面所说的深妙之禅。释迦牟尼佛自己说的，我们细心去观察，去思维，是不是？是，一点都不错。禅是什么意思？经教里面所说。禅叫静虑，那我们念佛，放下万缘是静，这一句佛号就是律。放下是定，律是智慧，定慧等持啊。这个慧是什么呢？真实智慧。
啊，这句佛号念得清清楚楚，明明了了。心里头不起心，不动念，不分别，不执着。这跟参禅有什么两样啊？啊，佛说这个方法是深妙禅。比参禅容易，比参禅踏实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有方有相。容易修啊，容易成就啊，禅难啊。禅没有边际啊。啊，摄心很不容易。啊，这是说明禅宗、密宗跟净土的关系，是其实是一二三三而已。尘毛插土，尘是微尘。豹是毛，是汗毛。医报正报里头最小的，那插图呢是大的，插是佛插。无论是医正里头最小的还是最大的。习行四理无碍，四事无碍的境界，用这一句话来做这个第三卷前言的总结。下面这才是这一卷的经文啊，第二卷的第三卷的经文。过界严禁第十一，这个过界就是极乐世界庄严清净啊，第十一品。我们把经文念一遍。佛与阿难，彼极乐界，无量功德，具足庄严。这是说的总相。啊，四句话。我们要注意的是功德，无量功德了，成就具足的庄严。啊，这个功德，阿弥陀佛带头修的，十方世界往生的这些菩萨们。共同修行成就的，
啊，所以才有如是殊胜的果报。啊，底下分别了介绍，永无众苦。这永无两个字一直关到下去，下面永无众苦，永无诸难，永无过去，永无磨恼之名啊，要这样念念呢，大家就知道了。又无四时，春夏秋冬，这变化，极乐世界没有变化，没有寒暑的变化，也没有愚民之意。佛无大小江海，丘陵坑坎，荆棘沙石、铁尾、须弥、土石等山，这些都是讲我们这个世界。我们世界这些东西，到西方极乐世界都看不到了。啊，西方世界是什么样子？底下说，唯以自然其宝，其是表法的，代表圆满。啊，其的意思是东南西北、上下这六方，再加上当中。这叫起啊，表这个意思，代表圆满啊，不是其种，无量无边、无尽无数的珍宝，自然的啊，不需要人工开采，无需要人工去提炼。黄金为地 啊，这个为地是就像我们现在铺路的啊，我们现在这个街道是用柏油来铺地，极乐世界的道路是黄金铺地，宽广平整，不可限期啊，这是讲西方世界的道路啊，微妙其利，清净庄严，超于十方一切世界。啊，十方一切诸佛世界里面所没有。我们看念老的注解，右段啊，右面这一段经文，证明极乐世界一真庄严是第一，过无我道，这个第一就是四十八愿里的。第一愿，过无我道。啊，极乐世界没有三恶道。第三十九，庄严无尽愿。啊，这从四十八愿上等愿之成就。过无我道，所以
永无众苦、诸难、恶趣、魔恼之名。名尚且听不到，当然不可能有事实。啊，这是说明说的，西方极乐世界没有三恶道的因，所以他没有三恶道的果报。啊，三恶道的因，佛在经论上讲的很多，讲的很清楚。贪嗔痴啊，贪心跟恶鬼道相应，嗔恚跟地狱道相应，愚痴跟畜生道相应。所以贪嗔痴是三恶道第一个业因，不但是三恶道相应，还跟大三灾相应，这世间灾难多啊！贪心跟水灾相应啊，海水上升，海啸啊，海啸！现在我们看到这个电视的画面，知道它的威力太大了。一个城市几分钟就消失了，啊，贪心跟这个有关系，啊，嗔恚火灾。火山爆发，地球温度上升，这与嗔恚有关系。啊，愚痴风灾，啊，飓风，非常可怕。啊，所以你看看，贪嗔痴感召得了三灾。造成三恶道的苦果，说明西方极乐世界人没有贪嗔痴啊。我们要想往生，贪嗔痴不能够不断的。啊，还有贪心，不合自己意思还发脾气，这样的人念佛不能往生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你往生不给极乐世界带来了三灾，带来了三途吗？极乐世界决定不会答应的。啊，所以佛常常教我们，勤修戒定慧，戒定慧就是对治贪嗔痴的。啊，戒对治贪的。啊，定。对治嗔恚的，愚痴，这个智慧呀，对治愚痴的，服用这三个方法对治这三个病根呢。啊，贪嗔痴是病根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